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講解如何更換 Dyson V11的環乳蓋，確保你嘅吸塵器保持最佳狀態。首先，準備好相關工具，例如十字螺絲刀同埋新嘅環乳蓋。你可以喺網上輕鬆揾到適合你機型嘅配件，或者聯絡我哋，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確認需要更換嘅部件。步驟1：關閉吸塵器，確保 Dyson V11完全關閉，並拔掉電源，避免意外。然後將吸塵器輕輕翻轉，便於檢查底部。步驟2：拆卸舊環，使用十字螺絲刀拆除固定環的螺絲，小心地將舊環取下，若有任何卡住的地方，記得輕輕搖動，避免損壞其他部件。步驟3：檢查內部，拆開環之後，可以檢查內部是否有異物或污垢，如果有，建議用乾布清潔乾淨。噴頭的清潔對吸塵效果至關重要。步驟4：安裝新環乳蓋，將新環正確放入，確保位置準確，然後用螺絲固定好。檢查是否穩固，避免使用中再次掉落。步驟5：測試吸塵器，完成安裝後，接通電源，開啟吸塵器，檢查運行是否正常。若有異常聲音或不正常運作，建議馬上聯絡我哋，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維修。最後，維修之前我哋會提供透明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意外開支。透過以上步驟，你就可以輕鬆更換Dyson V11的環乳蓋，保持吸塵器最佳狀態，確保每次清潔都能達到最佳效果。希望呢個教學對你有幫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